大家好，我是小李同学。今天我们安装 Transmission 下载器。那之前我们安装过 QBTorrent 下载器，这个呢跟 QBTorrent 是同一类的工具。一般呢我们都是两个搭配来使用。QBTorrent 呢它更新比较频繁，然后占用可能会高一些，但是呢下载跟上传速度都是抢的很高的。然后 Transmission 呢它占用比较低，适合保种。然后这个是它的官方的一个界面，官方的网站，最新版本是 3.0， 而且也更新的比较少。然后这个呢是它的开源的 GitHub 地址，是它的地址的界面，开源的源码都在这里。然后呢这个 Transmission 呢它的默认的界面是这样的，就是界面很简单，所以呢大部分人几乎都没有用它默认的这个界面，而用了第三方的主题界面。第三方的主题呢常见的有5个，然后这个是第一个，这里没有预览图，反正这个效果也就那样吧。然后这个是另外一个主题，就是这个样子，也是比较简单的。然后第三个这个是 Flood， 这个 QBTorrent 也可以用，这个界面是比较现代简约的，还不错。然后呢这个主题呢它是看它这个截图应该是只是给手机上用的，手机版的主题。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我们常用的，也是大部分人在用的，就是 Transmission Web Control， 就是这个界面。这个界面功能就比较多了，也比较好看。好，那主题安装呢其实比较简单，主题就是一个主题的压缩包，我们把它下载下来之后放到一个指定位置解压之后映射进这个容器，然后容器安装的时候呢添加一个变量，这个变量的名字叫做 Transmission Web Home， 然后这个变量的值呢指定这个我们这个皮肤这个主题它的路径，然后启动就可以了。然后呢我是本来想演示一下这个手动安装这个主题的，但是装了几个常用的镜像，发现现在这个镜像呢一般作者都是把这个主题给集成到镜像里面去了，你装好之后就这个主题就已经装好了，不需要再去安装了。因为这个主题其实就是下载安装包解压，然后在配置里面指定用这个主题，其实几条指令就可以搞定了。它镜像里面应该都是写了脚本，在镜像运行的时候就已经执行好了。那我们就不演示手动安装了，就直接用应用商店里面的 Linux Server 它的镜像来试一下吧。那我们先去安装，在应用商店里面搜索 Transmission， 第一个就是 Linux Server 的应用商店里面的这个有模板的这个 Transmission， 其实也就第一个这个 Linux Server 的可以用了。你点击安装，然后他说这个模板这个容器它所用的端口被其他容器占用了，那没事，我们改一个就可以了。名字呢我已经装过了，我改成 Test 避免重复。然后呢这个前缀用它默认的会慢一点，我删掉。端口9091被占用了，我们换一个9096吧。9091是容器里面默认的，51413是 TCP 和 UDP 都要打开，它是数据传输的端口。然后这个就是文件下载的位置，我们随便选择一个，就是你的电影啊电视剧啊下载的东西保存的位置。然后这个 Watch 呢这个也无所谓，也随便搞个位置吧，就是把种子放到这里面，它就会自动去下载。这个 Transmission Web Home 这个就是那个变量，这个变量就指定你要装的什么主题，下面它已经说了，就有这5个主题，你可以去选择，你要装哪个就把对应的这个单引号里面的这个填进去就可以了。那它默认的是用这个 Combustion， 我们就先用这个，待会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效果。然后用户名和密码呢我们改成小迪，这个当然都是你自己可以改的。然后这个白名单这个 Peerport 就我们默认不需要管就行了，除非你自己想改它这个端口值。下面这个 UID 和 GID 一般也是不需要修改的，如果你的下载没速度啊，或者没有写入权限啊，你可以去尝试把它改成0。这个 Peerport 呢就是它默认是51413，这里的51413，然后如果你不想要51413，你就可以把这里改一下，改了之后呢上面也同样要改。那我们现在就不改了，所以这个变量就不需要了，把它删了吧。白名单现在我们也不需要，也给它删掉吧。还有这个 DNS name 这个白名单都给它删掉，就只留用户名密码还有一些路径就可以了。然后现在是默认的这个主题，我们就应用。我本地没有这个镜像，所以它是要去下这个镜像。好，下好。提示安装失败，我们看一下什么原因。这端口已经被占用了，就是51413，那我们换一个端口。他说这个端口被占用是指映射到主机的这个端口被占用了，容器里面每个容器都是单独的，因为每个容器的 IP 不一样，所以
它端口不存在重复。我们把映射到主机的这个改成51415吧，好，再应用，好，就成功了。然后成功之后，我们去先看一下它的日志，它是不是在下载那个主题包。现在直接访问的话，不一定能访问得了，因为它是下载主题包，可能要因为网络原因，可能要下载一会儿。哦，这已经启动好了，那我们访问吧。访问这个9096，用户名是 user 小一，刷新一下。好，这个就是这个默认的这个这是什么来着 ？Combustion 这个主题了，这个界面的主题。可以看到这个主题是下面有3栏，然后左边是有个这个 tab， 这个一看就是为手机而设置的这个主题，所以电脑上不方便使用这个主题，我们回去换一下。每个主题都看一下吧，先换成最后这个，注意是要这个分号里面的这个值要带前面的左斜杠和后边的左斜杠。好，这边再刷新一下。好，这个就是这个主题了。这个主题看起来还可以，电脑上也是看起来还是不错的，而且还可以添加多个服务器，还有这个右下角这个图表还是不错的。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另外几个主题。这个 Q2 这个主题，大家最常用的还是 Transmission Web Control 这个主题。再次刷新。好，这个主题好像不太行，太简单了，而且貌似没有中文。好，那我们不用这个主题。我们再看一下 Flood 还有 Transmission Web Control。Flood 这个主题我之前是用过，界面还是比较炫酷的。好，再次刷新。我们看到日志里面它没有去下载这个主题包，所以我估计它可能是内置了。这个就是 Flood 界面，这个界面也是不错的。我们找一下设置，在左上角，这个好像也是没有中文，但是这个界面是挺漂亮的。用户界面选择启用黑暗模式，保存。好，这个就是黑暗模式。这个界面呢 QB 也是可以用的。好，最后我们再用这个 Transmission Web Control。它这个说明里面已经写了这个各个主题它的 GitHub 的开源地址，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就是我们刚才后面看的这些地址。好，这个就是 Transmission Web Control 的界面，它分为这个手机版的，还有这个原版的，以及现在这个版的。来看一下各个颜色、各个皮肤，我比较喜欢用这个 Black 这个灰色的。这个界面的功能算是比较多的，而且也是比较美观的，大部分人用的都是这个。我们安装好之后要把这个 DHT 用户交换 UTP 这些都给关掉，然后临时目录还有这个自动添加这些跟你自己需要去设置。下载队列呢，也是看自己的需求。好，那大概就是这些关于 Transmission 的，谢谢大家观看，我是雷同学，我们下期再见。